红衣女侠来去如风，能够遇到天下闻名的女侠红姑，实在是小子的造化。少年奇侠青春江湖行，闯险关，杀恶敌，正邪交锋，决战红莲子。王宇、宁波、秦平、冯宝宝，你胡说！一个家传户晓的故事，飞升中国的侠盗罗宾汉，江湖奇侠。